小型自动焊接变位机如何操作呢？我们一起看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先打开它的开关电源，然后指示灯亮了，这是它的脚踏开关。这里是设定正反转的3档开关，主要用于设定焊接变位机的正转和反转。这是焊机联动的开关按钮，当拨上去的时候可以控制焊机的起弧收弧。变位机工作时，焊机同步工作，按钮拨下来的时候，焊机联动停止。这是焊接变位机自动和搅动状态下的开关按钮，当拨到脚踏的时候，脚踏开关开始工作喽。踩下脚踏开关，焊接变位机开始工作。松开脚踏开关后，变位机停止工作。我们一起看一下在自动状态下变位机如何工作吧。开关打到自动状态，这个时候时间继电器开始起作用啦。它的时间设定的是6.11秒，所以焊接变位机旋转的时间也是6.11秒。这个时候的脚踏开关就起到了一个复位的作用，清